你太太觉得你在玩是，她是抱持什么样的观念？我觉得跟亚洲父母类似吧，就是他们一定会觉得，这是在玩玩具耶，他要怎么变成职业？你可以活着下来吗？你可以养一个小孩吗？你可以对我好吗？这样，但是，哎呀，现在出来没事，老婆打电话来，来，完蛋了。它也是缺角，可能是运送过程中去摔断，也要去填补它。刚是削掉，这是加上去，缺失的东西加回去。如果你直接用土上去雕塑的话，它强度不够，它很快就会从这个地方再断掉。所以这时候我会打一个洞，小小的洞，放进一根铜棒，然后依长度剪掉，像这样，你多一个这个铜棒去支撑。它就会很坚固。光固化粘土，也有一些是液态的，有些是稍微像这样有点固态可以雕塑的。我会把它填补上去，稍微雕出它的形状。好，那像这个的话，它固化的方式是用 UV 紫外灯稍微照一下，很快它就硬化了，基本上就很硬。现在已经不能雕塑了。它这个地方就大概就补起来，会像这样子。那补完之后，它造型一定是不是最好的？那我一样就再用去把它的形磨出来、雕出来。Min and Lu honed his model painting techniques in a tiny Taipei apartment and quickly became a formidable designer sought out by collectors across Taiwan, Europe, America, and Southeast Asia. 好，这样你刚刚缺失的那个角基本上就补回来了。这样，等模型到一个最完美的状态之后，我们才会再进行上色。这样。其实最一开始我对怪兽并没有什么了解。Model fans love well-known characters like Godzilla, Superman, and the Marvel Universe. But collecting them and loving them isn't the same as painting them. 可以到最多的客户现在都玩哥吉拉，那哥吉拉它从1954年就开始了，那1954年到现在也已经60-70岁了吧？1954年到现在2025年，一直都有哥吉拉的电影 IP 出现，所以基本上每一个人在每一个时期都会曾经可能遇到过一只哥吉拉。蛮多客户就会跟我说，我小时候我爸带我去那个戏院看那个什么6度空间大水怪。那时候在我的童年留下一个什么东西很棒的回忆，或者是一个很酷炫的造型，我希望你帮我把它做出来。Action figures and character models have taken the world by storm with their exquisite designs and pop culture prowess, inciting a cross-cultural collecting craze from limited edition collectibles to mass-market merchandise. 来 ，Hello， 来看一下 Model painter Min and Lu, who rose to prominence a decade ago with the advent of social media, now attracts commissions for custom painting and modifications from enthusiasts all over the world, establishing himself as an internationally renowned expert in this field. 最一早开始这个地方其实是我姑姑在用的。听我阿嬷讲啊，有一个蛮有趣的是，这个地方在我们家是属于文昌位。In feng shui, the Wenchong position's excellent magnetic energy encourages creativity. It might be a little cramped, but artists actually find it quite cozy. 可能帮助于读书吧之类的，就印象中姑姑是一直在坐在这个地方的。这个书桌大概已经30年了吧？那他后来可能是
不知道是不是文昌位加持，他现在是法官，他快退休了。对，这2格都留着放客人的还没拿的，然后已经做完的作品，因为这个在国外他要自己来拿，所以就先放在这里。哇塞，真是好细哦！它这东西好对，就是要等他来拿。那这个是刚好昨天做完，我还没给客人看。有问题都会再修改。我还有一个哥哥，那我哥哥的话是坐在这个地方，他也是考上台大这样。那不知道为什么传到我这边就变这样，我就慢慢的把它改成一个我的个人工作室这样，是吧？这里有一些裂开的伤口。国小、国中、高中、大学，每天早上醒来就是要去通勤，开始上学。这样的生活我已经持续了这么久。那直到有一天突然我醒来，我不用再上学了，我可以坐到我桌子这边开始做我想要做的事情。原来被梦想叫醒这种感觉，从白天到晚上，没有老师，没有中堂下课，或者没有不喜欢的课程，就全部都是你安排，你要怎么做就可以怎么做。一般来说，像这样口大概要多少的工作时长？这个的话，因为它很小很简单，我尽量就1天之内就会把它处理完这样。对，我会尽量把一些基础的美感做好上去，除非他们有自己的想法，比如说我眼睛要红色的，那我会怎么去处理这个红色，就是我的美感去呈现它。对，我不会只是用一个单一的红色，可能要加一点橘，加一点黄，让它有一个层次变化。像这个是蓝色的眼睛，你会说它是蓝色的，但它其实刚刚调了很多一些象牙色啊、白色，然后让它一个蓝有一个渐层变化。这就是我们做涂装工作的，要把我们的技术跟美感放进那个作品里面这样子。那最后涂完眼睛之后，会再做一层透明漆，会让它有一个水润的感觉。这就是蛮简单，但是很重要的一步。从小我家人都觉得我是过动儿，只有我在画画的时候，他们会觉得我好像正常一点。到后来我在百货公司有看到一些手做的专柜，他在教人家做一些很小很细腻的袖珍模型。那时候我就看到，觉得哇，这个东西好小好精致，微缩模型很漂亮。然后那时候我就开始去疯狂的爱上这个东西。替代役这种东西，它其实有点像是公务员吧，朝9晚5，5点之后就可能没有事情。那我们看身边的一些学长，他们都在读书啊，有一些很棒的理想或干嘛，我就没有，我对未来没什么特别的规划或想象。那就想说，我刚好接触到一些涂装很有趣的小东西，我就下班后没事我就开始涂吧，拿1-2个零件跟一支修整模型的工具，我上班的时候稍微修修零件，那下班的时候就开始涂装上色。尽量的去利用时间，我觉得捡到时间就是赚到那种感觉，就觉得很刺激，开始疯狂爱上，疯狂的玩。也累积了一些作品，那不如我就把它拍照，然后分享到社群软体上面，这样子做个记录。那久而久之，就开始有人发现到，有人在做这些很酷的东西的涂装，就有一个人私讯我有个东西想要涂，你可不可以帮我涂看看呢？开启了我涂装委托的一个契机，这样子。我个人认为这是一种因缘巧合啦。你自己拿来玩而已，为什么还要把人家接来？那这样可不可以啊？出生之犊，我来试试看。啊，如果不行的话，我们就还人家就好。这也蛮有道理啊，就让他。没想到他就这样陆陆续续一直玩下去，就玩到现在，案子越接越多。那甚至有国外的一个厂家，在他们那个国家做涂装跟做模型的人很少，或者是可以说几乎没有，所以他发现，在台湾这边有一个人在做这样子比较特殊的行业的时候，他就好像找到宝一样，我终于有人可以帮我把手上的这些东西弄成我心中所想要的样子了，所以他就一直寄东西过来，寄东西过来。
嗨嗨嗨嗨！你家的家具行对啊，我家人的家具行，他们也是老店面的啦，然后就可能都卖一些熟客，那有多一些空间出来。我以前就爱玩爱买，放不下就跟家里借一点空间，再摆一些比较大型的作品这样。看这边好像还有一堆箱，那些箱子的话是一些客户寄过来的，然后要准备要制作，暂时先堆在家里的店面，有一点空间就跟他们借堆一下这样。我曾经遇过一件，就是我也不确定他什么状况，他就说什么钱包被偷啊，还是什么台风摧毁他的家园，他付不出钱。但他那个模型作品就留在我这里了，他也没有把它拿回去。在别人眼里可能是一种损失吧，但对我来说，他寄过来的东西可能更贵耶。And here it is, still sitting in Lou's studio. 我妈把它放在这，就是以前有一个中学生报的报道，然后我妈就把它贴在这里，就觉得很酷。然后这些都是很久以前的作品了。忘记了。我一开始是从早醒来开始做涂装，到睡觉，每天日复一日，没有日夜，所以我对日期跟时间是没有感觉、没有概念。经过了3年、5年，每天12小时以上，你对这件事情的热情跟喜好，终究是会被消减的，所以你一定要找到一个方法去维持住你这个热情。我后来觉得这样不行，我就把它时间切开，就变成。我是人家很羡慕的那种自由工作者，不用上下班，但我却把它变成我要上下班。对，让生活有个规律，我有上班跟下班。我上班就来做涂装，那下班呢，我也没有休息，我就去做雕塑，我就练习造型，就把它切开，一直去轮替。因为工作而开始认识了，开始喜欢，然后到最后，我甚至觉得可不可以自己从零开始做一只自己的怪兽这样子。这个的话，其实是我一个朋友，他叫毛毛二，他的作品。所以一开始我是在展会上看到他这件作品，那我觉得他好酷哦，把鲨鱼这么凶狠的东西转化的这么可爱，这么有趣。那我那时候我就在展会上买了这件作品，然后回家做涂装，一样在我自己的 Facebook 上面分享。那他就看到，就觉得。有人把我的这个作品涂得还不错哦，那我们是不是有机会来合作一起玩一下？后来就跟他一起合作，那做了这个作品的量产版本。后来有征询他的意见，那我可不可以借用他的身形跟他的世界观，然后融合我自己的喜好，我也做一个类似的作品出来？那后来就诞生了第一组这个。那时候我是融合了鳄鱼跟青蛙，对，然后就做出了一个这样子的造型。以这个造型一直在去衍生变化，尝试做一些改造，把它下巴做成第2个形态，然后再做得更尖锐一点，也蛮好玩的。那只改一点点，觉得不够，那就整个头都改成3角龙吧，那就再改，然后也给它一个武器，这样就这样一直玩下去，一直练习下去，一直改也蛮无聊的。那也看到了一些甲壳类的怪兽，也就把甲壳类也融合进去，就做了一个类似像甲壳类的孩童，就有点恐怖，有点怎么样，随便怎么想。那也同时又保有那种可爱的样子。那我也蛮喜欢青蛙，那时候养过角蛙，就觉得我养了一些角蛙，那我何不把它做成作品？那一样把它融合进去，就变成一个角蛙孩童、角蛙童这样子，就一直在这系列一直在玩下去这样子。他是那个人对那个东西有非常执着的爱，他就会蹦出来成为那个地方最顶尖的存在，会成为那个地方的鬼才的人，终究是对那个领域或那个技术有强烈的执着的人，才能变成那样子的人。你永远不可能跟一个吃饭睡觉都在想着怎么设计的人去比设计，永远不可能赢过他。特殊的人跟一般人的区别在这样。原创哦，那铁定是更痛苦。原型这个东西之所以难做，是它技术性太高，它的回报太低。但是就是会有一些人在这痛苦之中甘之如饴。我要想它的 pose 怎样才有趣，怎样才好玩，我想到好痛苦。那我再又要开始做，然后开始雕，那细节要做到什么程度，怎么样都不满意，一直在虐待自己的过程。但是我们就很享受这一个原创这个雕塑的过程，因为原创的东西跟有 IP 的东西。
做出来的感受真的是完全不一样的，那是可能一般人很难去理解、去知道的。但是当你突然看到一个全新很酷炫的东西，是你不能理解的时候，你可能就会稍微知道原创的魅力所在，这样子。